17只需要88就可以吃到这个3到4人餐的全季烧鸟套餐了，烤得金黄金黄的，焦香入味啊！还配了一大锅的鸡杂粥，里面的用料也很扎实啊，都是新鲜的鸡，现点现烧的。另外在这里还能吃到来自北部湾的石头蟹，还有来自湛江的走地鸡，还有一份土猪排骨，另外还有一份时蔬，再加一份土豆和主食。汤底是来自长白山的灵芝汤底，这么一大桌团购只要118哦。我哋用過每一隻雞都係從湛江養嘅散養走地雞啊，從農場到餐桌只有6個鐘。炖鸡的吃法还得是广东人，又鲜又嫩，里面还有海鲜的鲜，结合鸡肉的香，确实很好喝。喜欢吃海鲜、吃鸡的小伙伴们可以做定位哦。